假如误入闹鬼禁区，你会原路返回还是继续前行？几个作死的外国小哥不小心开进了一个墓地，突然想起了前方这段路有个传闻，曾经有辆特斯拉经过，四周明明一个人都没有，但是车内却有旁边行人的提示，画面十分恐怖。我猜你一定打不出这个字。此刻外国小伙的车正好是特斯拉，于是他们打算驾着它去一探究竟。众所周知，特斯拉屏幕上会反映出周围的情况，不仅是路过的车辆，还有行人。这次小帅和他的朋友们跟着导航选择了一个闹鬼传闻最多的公路，这条公路频频出现诡异事件，听说这里出去的人不是疯了，就是人无缘无故消失了。难道真的有这么可怕吗？然而小帅一行人看完新闻更加兴奋了，看着这条没人的路，想着是否会出现传闻中的那样行人提示。他们来到周围没人的道路上，仪表盘真的会出现行人提示吗？路过闹鬼路段时，你会掉头就走，还是勇往直前？几位不怕死的外国小哥驾车来到了一个诡异路段，打算一探究竟。正在以龟速行驶的他们，感觉每口呼吸都是紧张的。正在他们精神十分集中在屏幕上时，恐怖的一幕发生了。小帅的车附近明明一个人也没有，车却发出了刺耳的碰撞提醒，难道是有小动物？与此同时，车上竟然出现了一个行人体，虽然只显示了1-2秒，但是他们估计要用一生来治愈。小帅表示，难道是车出现了问题？正当小帅疑惑的时候，车的后方又出现了一辆摩托车，但是却没有显示有物体接近，十分的诡异。这到底是什么情况？画面一转，可以看到他们的身后跟着一辆车，原本空无一人的道路凭空闪现出一辆车，这到底是什么情况呢？几个作死的外国小哥听闻特斯拉能看见一些非人类能见到的东西，于是将车开到了鬼市。他们会发生什么有趣的事情呢？小帅刚被摩托车吓完，结果身后他们又出现了一辆紧跟着的车，他们不得不加快行驶速度，一心只想着赶紧逃离这个鬼地方。没过多久，小帅就开出了那个发生凶杀案的树林公路。几人本以为事情就此平息，没想到诡异的一幕又发生了。当他们路过树林的时候，特斯拉的屏幕又显示旁边有行人，这可把小帅一车人吓坏了，直呼我想回家，我想妈妈等一系列胡话。小帅立马赶紧停止了拍摄，准备驾车回去。小伙伴们觉得这是怎么回事呢？把你们的想法打在评论区哟。想看更多有趣又好玩的挑战，记得点击关注，我们下一期再见。